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新闻，我是张启腾。因为疫情爆发而在今年五月配合防疫停驶的基隆观光巴士，在疫情趋缓后12月4号再次上路。为了提供游客更好的搭乘服务，新的观光巴士全面换装，非常具可看性，更将11个热门旅游点与最新特色景点沙湾历史文化园区及望海巷景观桥等串联，让游客轻松玩基隆。12月4号及12月5号首发两日，前20名早鸟旅客还可以免费搭乘，现在就带您先睹为快。基隆发展的时候啊，基隆啊，大家既然有港口，那就会有人想到海边。在导游介绍下，游客搭乘基隆观光巴士畅游沙湾历史文化园区等基隆热门景点。疫情趋缓后，今年5月停驶的基隆观光巴士重新上路，新的观光巴士不但重新涂装，车体呈现色彩物等基隆在地意象，还有在地艺术家冯昌宏设计光巴形象网红基儿及朵儿。冯昌宏透露，这两位骑着金豚的可爱网红其实是以邻居小孩作为范本。到现在哦，我们其实做了两个很重要的事情。第一件事情就是我们把这个整个观光巴士呢重新做一个彩绘涂装哦。那这个部分我们跟在地的艺术家冯老师哦来做一个合作，以在地的意象来整个观光巴士两部观光巴士呢重新做这样的一个涂装。那用在地的意象，包括有一些大海啊、灯塔这样的一个意象。两个兄妹哈、哦，就是一个朵儿一个基儿来做创作，其实是在我们家旁边的一个邻居。那因为我回来在看的时候，有时候看到他们两个的小朋友一直追来追去，在基隆这边来游玩哈、哦。那所以就出发这个奇想说，因为刚好有两台的公车，所以呢，那我们希望说这两个兄妹各有一台车，那带领着大家周游这个基隆的海洋世界。除了全面换装，行驶路线也增加外木山等多个站点，并与沙湾历史文化园区及望海巷景观桥等特色新景点串联。专属随车导游更是其他县市所没有的服务亮点。基隆市长林佑昌希望透过新的观光巴士提供国内外旅客高品质的旅游体验。我们是在经营一个城市的观光的行销品牌，那品牌的一个提升呢，就会带来很多的一个附加价值，也可以带来更多的观光的一个产值啊。那观光巴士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服务，也就是外县市的旅客透过预约，他可以得到高品质的一个旅游的一个体验跟经验。那另外也可以来到基隆的时候呢，他不需要想太多，其实观光巴士会把所有热门的观光景点把它串接起来。那而且基隆这一个观光巴士今年还有一个特殊的亮点哦，就是我们有随车的真人导游，我想这是在其他的城市是没有的。那基隆山海城港哦是非常的这个有趣，而且非常的多样。那我相信基隆的观光景点哦，现在应该是全国各县市里面密度最高的一个城市，所以来到基隆一定可以玩得非常的过瘾。基隆观巴士将从12月4号起到12月26号为止，在每周六日固定发车，采主题式旅游，每周提供不同主题的旅游路线，每周五则在市区巡礼，并移到和平岛公园定点提供民众免费上车拍照打卡。那这个主题式旅游的规划，也就是希望由这个观光公车来串联我们在地的这些景点哦，包括我们推出了这个沙湾历史这个和平岛的之旅哦，另外也有沙湾跟这个色彩屋的结合，另外呢我们也推出色彩屋这个沙湾跟这个我们的这个潮境公园好海科馆的这个结合。那这三条主题式的旅游呢，我们会在这个礼拜的12月5号、6号开始呢，我们在网站上都可以查得到。同时，我们也都推出了不同的优惠价。另外，我们在12月10号开始，每个礼拜五的下午2点半到4点半，我们跟和平岛公园来做一个结合。那希望在这个2点半到下午4点半的这个期间呢，我们的游客来到和平岛公园，就可以跟我们的观光公车定点的这个合照，或者是上这个观光公车来体验一下。为了庆祝基隆观光巴士重新上路，在12月4号及12月5号首发两日，前20名早鸟旅客将可免费搭乘。
另外20名游客则享半价249元优惠，名额有限，想要搭乘基隆观巴士轻松畅游基隆的民众可千万别错过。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受到疫情影响，以基隆港为母港的云顶邮轮集团探索梦号传出将全面退出台湾市场。对此，基隆市长林佑昌以地方政府的立场表达对立新邮轮在基隆经营的支持，也呼吁中央思考是否先恢复跳岛及绕岛航程。立委蔡适应及邱成远也一致建议指挥中心尽快核定开放国内邮轮复航。因为5月疫情爆发停航至今的云顶邮轮集团探索梦号传出有意撤离台湾市场，云顶方面发出声明强调，半年来已亏损7亿2000万元，复航计划书早已提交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却迟迟未获明确回应。集团方面的确在评估调整亚洲市场布局，不过仍期盼指挥中心能紧速提出邮轮复航的具体时程表。对此，基隆市长林佑昌以地方政府立场回应表示，力挺邮轮产业。林佑昌也呼吁中央，在已多日未出现本土确诊疫情下，应在经济与防疫之间求取一个平衡点，思考是否恢复跳岛及绕岛的行程。我想新梦集团经营台湾的邮轮市场很久，而且也力挺台湾邮轮市场的一个发展。那探索梦号在基隆港停泊非常长的一个时间，那在之前也进行跳岛跟绕岛的行程，那受到大家的一个欢迎哦。那我是觉得其实在本土疫情这么多天其实都没有本土疫情确诊案例的一个状况之下，这个经济还有防疫之间其实应该可以有一个平衡点。那我想我们也期待这个新梦集团这个邮轮能够继续看是不是有机会跳岛跟绕岛的一个航线能够这个复航在防疫的一个前提之下，我想这一部分是我们觉得可以来思考也期待的那当然这个权责在中央防疫指挥中心不过我们也表达对新梦集团在基隆经营的一个支持。立法委员蔡适应与邱成远也建议中央疫情指挥中心能加快审视速度，在做好防疫的前提下先恢复国内邮轮航线。我想立新邮轮集团曾经也让基隆成为全亚洲邮轮的第二大母港所以我想立新邮轮集团过去对基隆帮助非常大的。那虽然因为疫情的关系让他没有办法办理邮轮相关的业务那目前我的理解是这样的相关的申请仍然在卫福部在审视当中，那我也期待卫福部在这个部分能够尽速有一个审视的结果。那我们期待在这个邮轮的发展以及这个防疫的过程中能够达到双赢的局面，我想这才是基隆人所乐见。是否来去加强相关的指引的这个强度在可以维持防疫的原则之下来适度的开放国内的邮轮跳岛旅游我想现在大概几个重点虽然 Omicron 的这个病毒来势汹汹，但是我们现在应该要先把这个边境的防疫来去守护好相关的这个边境的管制严格来执行，那国内的部分在本土疫情可以控制的一个情况下来严厉做这个国内跳岛的这个邮轮旅游。对此曾亲身到基隆港处理钻石公主号确诊事件的防疫指挥官陈时中12月1号表示，若邮轮仅在台湾进出或仅在台湾地区跳岛则不反对复航，相关计划目前正在审视中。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某女性立委传出被男朋友家暴事件引发社会关切，基隆市家庭暴力及性侵害防治中心表示，以基隆市的成人家庭暴力事件统计来说，包括夫妻、情侣等所谓的亲密关系暴力就占了其中的60%以上，也因此防治中心提醒民众注意3件事情，包括自我保护跟隐私权的重视、危机意识的提升以及勇于求助，才不会姑息暴力。某女性立委传出被男朋友家暴事件引发社会关切，隶属基隆市政府社会处的基隆市家庭暴力暨性侵害防治中心表示，以基隆市的成人家庭暴力事件统计来说，包括夫妻、情侣等所谓亲密关系暴力就占了其中的60%以上。
其实在我们这个家庭暴力暨性侵害防治中心呢，我们的工作里会发现，在我们成人保护的这个案件里哦，亲密关系的这个暴力就占了60%以上，就是亲密关系之间的这个暴力，包括夫妻啊、前辈啊、男女朋友之间的这个暴力。也因此，防治中心提醒民众注意三件事情，包括自我保护跟隐私权的重视。虽然俗话说爱到深处无怨尤，不过建议不要拍摄过度亲密照片或影片。主管机关呢，我们业务单位跟我们做社工的经验，还是要呼吁大家哦，就说我们常常在实务上会看见这个情侣之间啊，夫妻之间哦，有时候情到深处的时候，我们常会有一些不建议在这个情况下拍摄一些照片啊，或者是一些私密的一个影片哦。我想不论是在什么样的情境之下，都应该要有自己的这个身体的界限跟隐私权哦，那也避免未来的这个可能有的一些危机事件跟这个隐私照的这个外流啊，胁迫事件等等。第二，则是要有危机意识的提升，例如要注意另外一半有没有权控，也就是权力控制的倾向，例如经常查询手机内容等等。我们的这个亲密的伴侣有没有一些权控的行为，包括比如说行踪的掌控啊，这个比如说什么手机的这个监控啦等等哦，跟踪啊等等的这些习惯，或者是情绪上的这个不稳定等等，我想这个都会是透露着一些讯息哦，也许在相处上都可能需要一些帮助啦。第三，则是要勇于求助，万一发生暴力事件时，及时打110警察单位或是113家暴防治单位求助，才不会姑息暴力持续发生。我们也是要呼吁大家相信我们，那也勇敢的求助，包括我们现在其实非常便利，我们113啊、110啊，我们网路上的关怀一起来啊，甚至是我们家暴中心这里都可以做这个求助。那我想我们也会在我们能够处理的范围内哦，尽最大的力量去保护我们的这个当事人哦，不论是隐私的保护还是安全的维护哦，我们都会尽我们的所能哦。那当然求助真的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那我们也是呼吁大家，如果有遇到这样子的一个案件，要勇敢，因为有时候姑息哦，或者就是说容忍可能问题没有办法被解决哦，那要勇敢的踏出这第一步，最困难的一步哦，让我们能够来一起来帮助你。防治中心希望民众牢记这三个要点，不要害怕求助，才不会让家暴事件一再发生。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自来水公司在乐利二街进行高低供水改善，大规模更换管线。不过在假性回填时，由于柏油刚铺好，又遇上了下雨，导致小石子粘度不足散落地面。一日上午有三名机车骑士摔车，包商说会负起责任。水公司方面则要求厂商在必要时24小时赶工，紧速完成。大小不一的碎石子布满路面，远景拿起了扫把赶紧清理，就怕有机车骑士再度滑倒受伤。再三提醒，就怕有骑士再摔车。照片中机车倒在路边，骑士送医，发生摔车还不止一件。我来的时候前面有两个已经跌倒了，那我来的时候看到第三个跌倒，吓一跳，哦，怎么会这么严重？一看原来是路上的那个回填的小石子，可能是因为下雨，昨天下雨的天气的关系，所以造成那小石子跳石了。工程的关系哈，假性回填的部分，因为还不是这么的落实，那么的扎实，所以变成说哈，有些小石子、碎石子哈，就是会出现。但哈，这些我们的机车、摩托车主哈，这真的是饱受了惊吓跟那个麻烦哈，所以希望施工单位在这个部分哈，能够在确实落实的哈，做得更好。在水公司在乐利二街进行高低供水改善，大规模的汰换管线，预计工期赶在过年前完工，每天进行假性的回填。刚铺好的柏油遇上雨天，导致粘性不足散落路面。一号上午上班时间，就有三名机车骑士摔倒受伤。这条路最近就是很糟糕啊，对啊，坑坑洞洞的，对啊，对，包括前面那边正门的那边条路也是很糟糕。因为道路工程施工，以至于有碎石散落路面。那后续有三部机车经过的时候，有自摔受伤的情形。那本所员警到场之后，立即协助受伤的骑士就医，并实施交通管制，及协助当地的里长以扫把先将碎石头清扫完毕，避免后续的机车骑士有再自摔受伤的情形。啊，这几天都是连续下雨天呐、啊，那我们在施工回填的时候，那个柏油路上
可能是有湿滑，对，哎，那可能造成民众的不小心，那我们愿意负责任。摔车民众大多是皮肉伤，没有生命危险，但施工又遇上雨天，交维计划及施工品质，自来水公司承诺将会要求厂商加强。我们大概以后就会看这个天气嘛，那我来做必要的一个。因应处理的这个后续的一个方向，那当然是说，如果说在还没有 AC 还没有铺设哈盖铁板的这个部分的话哈，那我们大概会24小时啊交维护来维护我们这个人车的一个安全的一个部分。事发后，甲兴回田路面已经重新开挖，避免有碎石子再跳到路面。为了赶在过年前完工，不影响到高低供水，水公司将与管委会再协调，不排除必要时24小时施工。记者黄少明记者报道。我想要月入百万赚大钱，我想要住豪宅开名车，我想要天天上名牌包，顿顿吃高级料理。确认真实性，以免求职不成反受害。基隆市政府关心您。维持一个家庭的日常开销真的很不容易，守护重要的家人，让我们助您一臂之力。基隆市政府协助就业弱势族群，提供各种协助。各区里办公处也定期举办征才活动，帮您找到合适的工作。由基隆市议员林敏勋引进基隆的爱分享食物冰箱，12月1号成立全市第11站，由基隆市达摩爱心会在仁爱区31号桥下设置，向分享来自各界捐赠食物的爱心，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民众。早上10点左右，就有许多民众拿着号码牌依序来领取爱分享食物冰箱仁爱区明德站所提供的食物，包括市议员林敏勋夫妻以及市长林佑昌秘书曾怡芳一起在现场协助帮忙。这是由基隆市议员林敏勋引进基隆大力推广的爱分享食物冰箱，12月1号在市长林佑昌秘书曾怡芳穿针引线下，由基隆市达摩爱心会在仁爱区31号桥下设置全市第11站明德站，希望分享来自各界捐赠食物的爱心，再捐赠出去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民众。目前只剩下7堵区还没有设置。刚好有这个因缘啊，我们本来也想要做一个食物箱，刚好那个地内社区那个协会执行长梅平有这样子的一个大力的协助跟赞助，才成就今天这样一个爱心会分享冰箱哦。我觉得希望看起来是非常之成功了，希望可以越来可以帮助到更多的弱势哈，然后那个祈福再造福哦，怎么样去造福呢？就是再分享出来跟大家一起，然后让我们这个地球的环境更美好，弱势的团体更减少，照亮每个黑暗角落哈，谢谢。来排队的民众，他们其实也很有秩序，也都自备环保购物袋来领取我们这些物资。那相信未来一定会有更多的善心人士能够，与我们一同来做这个爱分享的活动，让大家可以获得到更多的物资，帮助更多的人。那未来也将在七堵区也会有这个据点，已经在规划筹划中了。到目前为止已经是第11站，今天的明德站是第11站的设立。那在我们基隆市7个行政区当中，目前已经有6个行政区已经有爱分享的冰箱，只剩下7堵区还没有。那目前我们跟曾怡芳秘书这边也来做最后一站的一个最后一块拼图的来做设置。那未来会在7堵站也来做一个设置，之后就完成我们整个基隆市7个行政区都至少有一个爱分享冰箱。那7个区完成之后，我们未来希望说各个关怀据点
也能够再继续 加油继续来把它加入，那让更这个爱分享冰箱可以把这个民众的这些善心跟这些不被浪费的食物可以 发送到真的有需要发送的这些民众的手上。包括达摩祖师贤武天公主持吕坤山、主委魏荣盛以及定内社区发展协会执行长邱梅平和前立委谢国良办公室秘书等人也都一起参加爱分享冰箱揭牌启用仪式。达摩爱心会也特地在旁边准备一间小仓库，专门储放其他爱心物品。而明德站的爱分享食物冰箱，初期每个礼拜先供应一天，未来将会视情况扩大服务，希望做到分享爱心食物又不浪费的目标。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基隆捷运将分两阶段推动，基隆市长林佑昌多次提出八堵到基隆段如何规划，要让基隆人决定。至于韩世玉在议会质询是否采公投方式，刘长回应表示不需透过公投决定。我们基隆人是要怎么做决定？那是呢公投绑大选，还是呢我们的网络票选，还是采取公投的措施，还是说是有其他的因应的措施可以呢让我们基隆人来做决定？那这个部分的话请教我们市长。基隆捷运的话题在议会再度成为质询的焦点。基隆捷运并不是公投绑大选，因为我们基隆捷运要公投，要公投什么？是要公投盖还是公投不盖？我相信大家的态度，谈了二三十年，基隆人就是希望有捷运的建设，这一点是非常的清楚，所以也不需要再透过什么公投再去做所谓的一个这个所谓的决定，因为公投必须要有明确的一个议题跟标的嘛。好，那至于基隆人来决定的事情是，我们应该把就是说请交通部把各种可行的一种评估的方案的结果来跟我们市民来做充分的说明。OK， 谢谢市长。好，那本席的话是有就是说主要的话也是很多的民众也在提，就是说既然说我们基隆决定的话，当然如同市长所说的，那就是说第一个的话就是有关于说我们交通部那提出我们专业的各项的意见，那另外的话当然也有所谓的广纳民意的部分，那征询了我们地方人士以及我们地方民众大家的意见，然后呢来去做一个总和跟归纳，那当然呢取出我们的一个最大的一个公约数，让我们基隆人呢也可以认可，另外呢也让我们的交通部，然后还有呢，专业的意见也不会落下。对于前交通部长贺成旦等专家的看法，林佑昌说：“二十年来，其实包括台铁捷运化的这个问题，花了很多的钱，基本上做不到。我想这个跟台铁的整个的体质，还有他们现在整个组织的一个架构，以及这个我们在包括票价上面，台铁的票价很难调整。”所以这个都是很多问题的环节全部扣在一起。好，所以这个台铁的全面提升的背后应该是台铁的体制的全面检讨，那这些问题才有可能得到解决。但在目前的一个现阶段的一个状况之下，包括你刚刚讲的班次的这些问题，其实已经谈了很久，但实际上是做不到。林佑昌说，台铁改革了二十年，但还没有做到。专家学者的建议都可以纳入参考，找出一个最适合基隆人的答案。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日本火山喷发的浮石不只出现到绿岛，现在也飘到台湾本岛了吗？东海岸的富山护渔区出现了大量浮石，大约绵延2到3公里。当地生态解说员表示，浮石轻，对生态不会造成太大的影响。不过水事所提醒，台湾东部或中西太平洋作业的船只要严加注意海上浮石，以免船体受损。民众随手一抓，满是浮石，原本清澈湛蓝海水竟然变成这副模样。日本浮石也飘到台湾了，现踪的地点在绿岛北边两个港口，就连水面上都浮着一层黄色的粉末沙粒。现在台东已经有发现一些浮石，可是它的量是不是达到像跟日本一样的危害，其实是有待观察的。那台湾所幸的是，因为台湾旁边有黑潮，所以相信很多的这个浮石并不会直接侵袭到台湾。日本小笠原群岛的海底火山八月中旬突然爆发，喷出大量的浮石，漂流到冲绳之后又随着黑潮还到了菲律宾的巴丹岛，
而海科馆专家认为，一具黑潮由南往北的流向，理应该不会出现在台湾海边。那唯一只有一种状况就是东北季风，因为最近东北季风非常的强，尤其是今年，所以有可能一些漂浮的这些浮石呢，就逆着那个黑潮是沿岸。沿岸就飘往南飘，被风吹到我们的渔港里面来。水事所特别发文提醒，表示浮石会妨碍航道，堵塞港口，还可能造成渔船桨叶的毁损。火花那些碎岩石哦，是会浮在海面上，对我们渔船的那个冷却抽水口可能会多少会影响，所以我们透过电台来呼吁我们这些近海这些渔民要多注意，或许海上有会碰到，但是好像港内还没看到这个东西。因为是东北季风的时代，所以说风会带流往下，那可能沿岸会有一些比较细部的，比较是沿岸流还是当地的流况，也可能会有一些浮石会被往下带。那基本上这次的事件对台湾来讲是影响会是较小的。历经三个多月，日本的火山浮石在东北季风转强之下漂流到台湾附近的海域，现在出现在台东绿岛。虽然漂流到东北角的机会不大，但渔民都不敢掉以轻心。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以上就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T 订阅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另外，我们也与 FM96.9 轻松电台联合直播，欢迎准时收听。非常感谢您收看，我是张启仁，祝您一切平安，再会。